安播足球快讯，2021年7月3日，杰志玉再擒广州队。星期六晚上，亚冠分组赛继续上演精彩好戏。港超球队杰志将再次对阵中超豪门广州队。双方上轮分组赛就有过交锋，前者以1-0战胜对手，当中接近70%的控球率，更好似在半场攻防演练。球队优势颇为明显，杰志今次再下10%问题不大。另外 ,M 直播届时将会有这场赛事的现场直播。凭住前锋丹赞奴域的12码建功，杰志上轮分组赛以1-0力克广州队。收获3分的同时，他们还是首次在亚冠正赛上战胜中超球队，勇创里程碑。杰志目前分组赛战绩为2-1有6分，位列 J 组次席，球队出线几率极高，对此保证在鱼腩部队身上攞够分数则显得相当关键。而今次再战广州队，他们当然对3分志在必得。有黑山伊巴谦莫域之称的丹赞奴域，无疑是杰志的抢分利器。要知道分组赛至今他每轮都有入波，累计为3球，而他的亚冠入波数则达39球，稳坐亚冠历史射手王的宝座，是近来火热的比赛状态之下，他的亚冠入波数有望继续刷新。三轮分组赛进密零入波，后防线合共失6个，得0分。这个是广州队目前亚冠分组赛的成绩，照感情况他们出线机会10分渺茫。当然广州队阵中亦存在不少客观因素，毕竟球队主要以预备队和青年军组成，而且他们并非主要的潜力之星，甚至可以用杂牌军来形容，无论心理、身体和战意都远不及对手。值得留意的是，上轮分组赛中广州队几乎全场处于劣势，球队只有1次射门，中射不中目标，而杰志就是强攻，形成24次射门，其中6次命中目标，最终前者成功在运动战中力保不失，仅输1个12码。众所周知，中国青训本来就落后，青年军实力不多掂，面对各路豪强，只要场面上不是太难堪，都接受到了。你听紧的是安播足球快讯，我们为你提供各国球赛的赛前分析、赛后报告、足球世界花絮。多谢你的收听。M 直播提供英超、意甲、法甲、NBA 等精彩足球、篮球赛事的直播服务，立即下载 M 直播，随时随地睇好。